所以这种发生是引导式法，但它功能就如同是直动式啊，是不是如同直动式？啊，现在工业队都有啊，外部引导式法、直动法啊，跟引导法啊，间接作动法都有。那一般直动式法绝对不可能体积太大啊，在反应速度方面，一般我们传统来讲，大概11个到14个 millisecond。ms， 直动式法它的反应速度大概是11到14个 ms， 啊，引导式法，啊，像这个引导式法，它的反应速度大概是22到26 ms， 所以你看，我们从这个反应速度来看，是不是刚好差了1倍？啊，如果这个对不对，气压缸的动作对不对，反应速度慢的话，那当然还无所谓，啊。例如现在对不对，在农业基站有一种叫米粒选别机，我们正常在吃那个米是不是都白色的？哦，都没有看到黑点，啊，事实上这个米收成以后，对不对，一定会有那个比较不良的，就是上面有带黑点。那这个怎么来选别？啊，怎么来选别？就是有一种叫米粒选别机，啊，这个米粒对不对，从上面一个都抖下来，然后在旁边都有侦测，啊。利用类似影像处理，但是不可能用照相机去，对不对？啊，因为那成本那么CCD成本那么贵，啊，利用类似的这种处理，啊，然后它照到黑点以后，它就把它记忆起来。那记忆起来底下对不对，装了很多电磁法，啊，例如我记忆是第2颗，啊，它到流到那个有黑点的那个比例流到第2颗电磁法，那个电磁法马上做动，啊，因为它那个流从上面下来那个速度太快了。啊，马上吹气把那个米粒对不对吹掉？那这一种这种电磁法反应速度，它是直动式没有错，但它反应速度更快了，它是属于快频法，啊，1分钟大概可以反应2万到3万次，啊，那是快频法。全世界只有2个厂牌有做，一间好像是美国 MAC， 然后一间是日本 Croda， 啊，现在米粒学大概都用这2个厂牌的电磁法。它也是直动法的一种，但是它属于快频法，啊，快频法。还有现在这个工业在用快速换模，啊，工业有一种对不对？用在快速换模，就像冲船啊，一些对不对模具的机械，它要快速换模，啊，也用快频法，啊，快频法。啊，所以各位要注意，这个三角形就是气压的引导讯号，这样了解吗？啊，三角形就是气压的引导讯号。我们对这个字吧，我们那个人上中间楼，3楼好，好，你有点。我们上课最讨厌就会让学生实习。其实第一次学生不会，老师一定要下台，啊，那学生实习有一个坏处，就是说万一他出问题，一定是找你算账，啊，你一定要替他排除，啊，所以这个课程的话，对不对？就是说这个实习最讨厌。
当我操作这个 push button， 滑是不是转位？气压缸是不是前进？只要你相对边，就右边这个 push button 就讯号不供应，有没有？这个滑是永远保持在做动之后的状态。这种现象在我们控制上就叫自保。你看我现在是不是讯号是不是都释放了？但是你看事实上缸并没有退回来。那缸为什么没有退回来？因为滑保持在做动之后的状态。那滑为什么保持在做动之后状态？我们讯号也没有，引导讯号是不是也不供应了？它是靠这个滑的摩擦力，是保持气压缸处于做动状态。这种现象在我们控制上就叫自保。那当我操作另外一个push button，滑是不是复位？气压缸是不是回来？如果我前进边的讯号元件不操作，气压缸是不是就一直维持在做动这个状态？那我们来看，我们刚刚讲过 A 正 F 是不是叫做不共融变数？因为 A 正 F 这两个讯号不可能同时存在。例如你看我现在操作这个push button，A 缸是不是前进？然后你看如果我这个讯号不消失，你看我操作另外一个push button有没有？气压缸是不是不会回来？如果这个放掉，是操作气压缸回来。那操作是气压缸前进，操作气压缸后退。好，那现在我右边这个push button是一压着不放掉。这个时候我再操作另外一个push button，你看气压缸没有办法前进。那为什么没有办法前进？我们刚刚讲过，两边的断边机是不是相等？所以出力 F1 是不是等于 F2？然后你看这个你先做动，是不是先操作？然后这个是后操作。本身这是一个自保阀，所以先操作产生自备作用。为什么产生自备作用？意思就是说 F1 加摩擦力是不是大于F2？就会造成阀没有办法复位气压缸，对不对？这种现象在我们控制上就叫自保，自保。一样道理，你看，当我操作这个push button，这个阀转位气压缸前进，然后接着我再操作另外一个回程，你看。气压缸没有办法回来了，有没有？一样道理，这个 F2 加摩擦力是不是大于 F1？那这个我们得到一个原则，就是说，先做动是不是产生自备作用？因为先做动的话，是不是多了一个摩擦力大于相对边？因为我们早上所讨论的这个 A 正跟 F 叫做不共融变数就在这里。你们下课的话，对不对？如果你们要装这个是机械气压没有关系，装错了也不会坏掉。一样道理。我们刚刚是不是两个都是push button？那现在是不是启动用push button，然后复归是不是按钮做动自动复归？